呢個湯十分鮮甜，營養豐富。454g 新鮮去皮山藥，沖洗乾淨之後切滾都快，放入水裏邊浸住，以免變黑。8g 半隻雞，斬件備用。大火熱鍋，以下1湯匙油，油熱煎香15g 薑絲20秒。454g 熟嘅番茄粒，大火煮1分鐘。加入454g 已去皮嘅新鮮山藥塊，邊煮邊攪1分鐘。1000 cc 滾水，攪動一下，蓋好大火煮滾。滾起之後轉細火繼續煮。另一個爐頭大火熱鑊，下1湯匙油，油熱800g 斬好嘅雞件，大火煸至肉質變白無血色，約5分鐘。80ml 嘅米酒，再大火煮2分鐘。將雞件加入去煲裏邊，蓋好細火繼續煮20分鐘。1茶匙鹽攪勻就做好啦。